放不下孩子的小张主动回到了丈夫身边，她也希望借此机会修复夫妻俩的感情，平息两家人的争端。可母亲却告诉她，事情不能这么轻易就算完。我妈妈的话就是说，你虽然现在就这样回去了，但是那种特别没面子的回去，这个还是要把它争取回来的。然后的话就让我把他那个，不是之前又分开一年吗，他把工资卡不是改了吗，让他把那些如数的要交还给我。就是我人回去了，但同时我要争取我的权益了，是这意思吗？用我妈妈的话来就是说，这个是地位。结果呢？不愉快的闹僵，然后就是我一个人就是说带着我儿子，然后大着肚子就回去了。又回娘家了？对，因为那时候的话是我们租的房子，他可能就是说那个地砖可能不大好，比较不防滑，然后我洗衣服的时候就摔了一跤，然后就说那个孩子的话就说没有保住，出意外了。对，就是因为这个意外，所以导致了后面的种种。他就觉得这个孩子六个月的孩子怎么可能出意外，他觉得是我妈妈唆使我有意义的就是把这个孩子不要的。然后他是过年的时候回来的，因为我们没在家，他找了我很久，找了一个星期没找到，然后就回去了。等到我们回家，然后才发现我们家的门被烧了。是他做的？他是以此来表达他内心的愤怒是吗？我们家没跟谁家就说有这种大仇大恨的这种吗？你跟他后来有交流吗？有去沟通询问一下什么情况吗？没有。怎么离的婚呢？就是因为他烧我们家房子，然后又有动手那个打了我妈妈，所以才这样子，我才去起诉的。就这样离了？嗯。为什么会要求他把那个钱要回来？那个前女婿的爸爸跟他舅舅说过，他儿子一年多的工资都拿给他爸爸去了，他说赚了十几万，十几万，我说买房子也不差多少嘛。那个时候我们那里的房子最高的价格就是5-6千嘛。所以你这么做的目的，让女儿这么去做的目的是什么？我的目的就是为了她好，自己去买一套房子。在这个时候这么去做，而且是强行去这么做，你不担心会反而起到坏作用吗？我觉得不会有那么挑起矛盾来，我不会。可是最终导致了这个结果。你怎么看？我也就是说出自一片好心，就是说女儿天天怨怨我，提到房子的事情就是说，不是你逼我嫁给他我会没房子吗？我就想解决这个问题。离婚了这件事情对你来说算是彻底解决了吗？我觉得离婚了我们一家人就开心了。为什么呢？自从他嫁到他家没有过过好日子，我们一家人离婚了，女儿就算是脱离了。脱离了，真的脱离了。李女士的再一次介入让事态一步步升级，而前女婿的鲁莽举动更是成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，最终小张的婚姻以失败告终。李女士却是松了一口气，她厌倦了与对方家庭的纠缠不清，害怕了前女婿的不管不顾，也希望女儿可以脱离痛苦。可让她没有想到的是，短短几个月时间不到，女儿自己却反悔了。因为我跟我前夫就说，从起诉离婚第一次开庭到第二次开庭有一年的时间嘛，到后期的话我会去反想这些事情的一些起因啊，结果。反思了什么呢？我的话就说可能太依赖我妈妈了，就是说从结婚以后什么事情事无巨细的都会告诉妈妈，就导致了我妈妈的一个介入，所以导致了生活这个婚姻生活的一个越来越糟糕。你把她拉进来了？对。这是你对自己的反思是吗？对。然后还有的话就是说，我想一下当时二胎的时候，她发现我怀孕是那么的开心那么激动，然后突然没有了。这个的话就是说会去想一些原因啊，这样子的，会去站在她的角度想一下她的当时的这种感受，站在她的角度也替她想了想。对。另外的话就是我儿子有一次他看我拿着手机在那里
逛淘宝给他买点东西，他就说，妈妈，你给我在淘宝上买个爸爸呗。这句话，这句话的话感触很大，所以决定如果自己改变一下，替对方考虑一下，然后再看一看清楚妈妈的问题，婚姻还是可以再尝试一次。对，我得问你，就是如果你自己想好了再要有一次机会的话，那妈妈心里肯定担心的是你会不会又像从前一样，你自己做好这个准备了吗？有啊，我跟我妈妈说过，我觉得我说婚姻的话就像鞋子一样，就穿在自己脚上，自己才能感受到它是否合适你。虽然说我跟他就是说有这么多磕磕碰碰，但是我们两个人生活的话其实是没有那些问题的。好，李女士，我就觉得这个女婿打老婆到现在都还没处理，我就觉得他改不了，前女婿。好，没有改。我们假设啊，假设在对你动手这件事情上前女婿有一个态度的话，那女儿这个婚姻，前面我给了他机会，我说你把打火的事情处理好，我可以考虑。他家就不处理，他说他骗我女儿，我前年那10万20万给你，我就一分钱都不赔你妈妈。所以如果在你这个问题上绕不过去的话，我觉得他没有改，这个前女婿没有改。那女儿将来哪怕就是带着儿子两个人过也有一点尊严，这样去万一闹到以后我那个房子都被他烧，这个还看到了没烧。好，没烧着。这点我们让小张回应一下，在对你妈妈动手这件事情上他的态度为什么会是这样？因为他说我们的很多磕磕碰碰都是因为我妈妈的介入导致的，就是说他在心里对你妈妈还是有心结还没消除是吗？不放心。他是装的，他一家人商量好了，装的骗你，又来把你搅进去，以后又搞得这样闹得不可开交。